呢，家人们，我又回来了，我又回来了。然后在这话，我要给大家讲一点什么呢？其实剪映里边的话，其实有些音乐呢，我们可以自己去添加。什么意思呢？来到画面的下方，点击一个叫什么呢？音频。然后在这个音频里边会有一些什么呢？特效，看音效，看到没有？音效的画面啊，点击音效之后呢，这个里边会有一些各种各样的音乐啊，比如说在这点这个啊，我把这个声音打开，你可以听一下啊，等一下啊。我把这个上方这个音乐我给它关掉啊，这个我给它关掉，对吧？这种音乐啊，包括这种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音效里边还有这种的，对吧？搞笑的笑声啊，对吧？这就是大家你看到别人的作品里边就是加的那种音乐，对吧？包括后边的话还有这种，对吧？微波炉的叮，对吧？对吧？然后包括后边的话还有一些人声啊，还有大，对吧？吹口哨，对吧？对吧？这种音乐，那像我们的风景的话，一般会用到哪里呢？会用到这种动物的声音，对吧？动物的声音，鸟鸣叫，对吧？这种乌鸦叫，对吧？包括还有这种环境音啊，水流的声音，看到没有？水流的声音，对吧？看到没有？然后包括下面还有更多的这种的，对吧？这种是打雷的，对吧？打雷的。然后包括鸟叫的，对吧？都可以用到的。这就是我们一般的话是音效的这种，就是用到的这种音效，看到没有？一般的话，你可以比如说你的作品里边加了鸟，对吧？你加了鸟之后呢，但是你的音乐里边原本的音乐是没有的，那你怎么办呢？你可以通过这样的一个音效，可以给它加一个。还有呢，在画面里边，你包括像这种秋天的画面、冬天的画面里边，如何去添加一些特效？比如说在那些画面里边，如何让它下雪？比如说。接下来的话，我要给大家讲一下怎么去添加，好吧？后边的话，这个地方有个叫什么呢？特效。然后呢，这个里边的话会有个叫什么呢？画面特效。然后在这里的话，我们一般用的是哪里呢？你看它这里边的话，一般会有这种流星雨，对吧？特效嘛就是。然后呢，我们一般用的话，用到什么呢？用到画面的后方这个地方有个叫什么呢？有个这样的一个，我给大家讲一下啊。这个里边的话有个叫氛围啊，不是氛围，我看一下啊。后边哦，自然，在自然里边，然后这里边的话会有一些烟花的素材，看到没有？烟花的素材，包括下边的话这种孔明灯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就是说很多作品里边加的孔明灯在哪里加的，然后包括下边这种下雨的素材，看到没有？下雨了，晴天光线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在下载啊，我给大家加一下啊，包括这种落叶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下的这种落叶，然后呢，包括这种落下的樱花，对吧？包括这种大雨、大雪，对吧？然后包括这种花瓣啊，玫瑰花瓣，这种怎么去加的？包括下边的话还有这种的，更多的这种的什么呢？闪电啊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对吧？各种各样的素材，其实剪映里边自带的一些特效和素材，其实是很实用的，看到没有？这种打雷的这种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包括这种素材怎么去添加，放在不同的画面里边，你要去添，好吧？添加完这种素材之后呢，你要干嘛？拉一下这个时长，让所有的这种素材要完整的贴合这个画面。很多人是什么呢？加了一半，结果呢后边没有打雷了，对吧？又晴天了，那肯定不合适。所以说你加完素材之后呢，包括调整这个画面的颜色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先把这个时长给它拉满，拉满之后呢再去给它调节，能明白吗，家人们？好吧，这就是今天我讲的所有的剪映的一些简单的一些操作，包括后续给大家补充的一些所有的东西，好吧，都给大家补充完毕了，好吧。然后这样的话，这些剪映的所有操作我就给大家讲完了。后边的话还有一些更详细的课程，大家好好的去听，好不好？拜拜。